边咧又起快啦，埋边第三就系呢只满多福啊，第四位就年年有福啦，内栏第五仲庆万家，第六位巴基之友，第七位内栏白衫嗰只英俊飞驹啊，再后边嘅马有呢只香港精神啊，后边嘅六匹马啦，一支箭内栏黄衫浅蓝帽嘅梦照发响尾五啊，后边四只飞马将军啦，浅蓝帽尾三系得胜多啊，再后边嗰两只啦，有八骏笑星同埋粉红帽白鼻姑就系全才内栏包尾啊，好啦，转弯入直。老啊，放頭係咪著數啲咧？精算特殊拋離咗一個身位嘅滿多福挨出嚟二搭開始追佢噶啦，響入邊等位追，有慶萬家、英俊飛驅撞開佢咁滯喎，外邊仲係年年有福啊，後多層啊嘛，仲係巴基之友啊，最後百零米啦，透出嘅嘛埋邊係精算特殊啊，中間有滿多福啊，響中檔英俊飛驅揾到位上啦，外邊追上嚟仲有一隻年年有福啊，最後一百米到埋邊精算特殊鬥緊滿多福，外邊咧仲有一隻年年有福接近終點埋邊。精算特殊放头真系着数啲啊，应该有机会到啦。满多福跑第二、第三名嘅马，年年有福响外边，第四名英俊飞驹啊。结果今场赛事都系摆咗喺前面走嘅着数，精算特殊结果咧就好有机会一放到底啦。跟住佢后边嘅啫，满多福啦。咁啊，至于年年有福跟前嘅跑第三、第四名系英俊飞驹，再一。